他的擇偶要求只有一个。我没啥子要求的，我就是想找一个漂亮点的女生。竟给特派员打出如此低分。我100分，我能打多少分？60、70分吧。女嘉宾的出现为何会引發男嘉賓如此質疑？和本人完全不一樣，完全是兩個人。現場又發生什麼情況讓女嘉賓憤然離席？啥子啊？她是否會回到現場？相親能否順利進行？他成功牽手心儀女生，又為何再來凡人有喜？兩人深情對唱之後，男嘉賓為何說出了這樣的話？哎，好難將就啊！男嘉賓做了什麼，讓原本不滿意自己的女嘉賓態度反轉？你確定你不選擇我呀？兩人能否牽手成功？凡人有喜即將為您呈現。今天來到節目中的男嘉賓呢，可以說是一位對着自己另外一半有着超高要求的男生。我們先把男嘉賓請出來。大家好，我叫李強，年齡29歲，身高1.75米，在一家公司做銷售，月收入在8000到1萬。本期交友男嘉賓李強，29歲，身高1.75米，銷售，月薪8000至1萬元左右，婚姻狀況未婚。雖然說我才29歲，但是我覺得自己還是很不錯了。現在擁有了自己的車子和房子，有時候月薪呢也能過萬。或者我對女朋友的要求的話比較高。年輕有為的李先生對女嘉賓的外貌要求很高，在給他介紹的過程中也是歷經了波折。我是一個比較注重眼緣的人，我跟編導溝通的時候，就和那個編導說了，一定要看到女嘉賓的照片，符合我的要求過後，我才會和女嘉賓見面。如此挑剔的男嘉賓會有什麼樣的擇偶要求呢？我沒啥子要求的，我就是想找一個漂亮點的女生，脾氣性格溫柔點。綜合來看，李先生的擇偶要求是：1. 漂亮，2. 脾氣性格溫柔。旁邊呢，這位就是今天的男嘉賓李強啊。在我一開場時呢，就說過你是一個對女嘉賓的顏值有超高要求的人。我的女朋友必須就是漂亮，有氣質。你覺得我的形象能夠入你法眼嗎？或者你給我打個分吧。我100分，我能打多少分？60、70分吧，60、70分吧，60、70分吧。60、70分。如果用女明星，你覺得哪一位女明星的顏值或者長相能夠達到你的要求？范冰冰吧，國際女神哦。我的女朋友的要求就是這樣。各位觀眾晚上好，歡迎收看今晚的凡人有喜，我是情感觀察員肥桃。我們的男嘉賓呢，一上來就提出了我沒有別的要求，我就要求我未來的女朋友非常漂亮，最好是漂亮的像范冰冰一樣。可是這位仁兄，除了我覺得你的性別跟范冰冰的男朋友李晨一樣，但是真的沒有看出你有其他的優點超過人家的男朋友。你是以什麼樣的法力來 hold 住一個像范冰冰一樣的女朋友呢？我也是拭目以待。根據李先生的要求，我們為他物色了幾位女嘉賓，他都不滿意。最後，終於選定了漂亮溫柔的林小姐。林小姐的要求，他又能符合嗎？大家好，我叫林雪，今年24歲，身高1.65米，現在在一家公司做行政人員，薪資的話大概是4000左右。本期交友女嘉賓林雪，24歲，身高1.65米，公司行政，月收入4000元左右，婚姻狀況未婚。年輕漂亮的林小姐會不會有豐富的感情經歷呢？我的感情經歷的話呢，是只有一段，然後是上一段的姐弟戀。生活方面的話，都是幾乎我像姐姐一樣在照顧她。工作方面的話呢，她也不怎麼上進，所以的話讓我感覺看不到對未來的希望，然後就分手了。因為上一段姐弟戀的失敗，林小姐的擇偶要求會發生改變嗎？我的擇偶標準呢有3點，第一點的話就是希望找一個稍微成熟穩重一些的。第二點的話呢，就是經濟條件好一些的話，可能對我們未來的生活會比較好一些。第3點的話是希望他的長相一般就可以了，因為畢竟以後是要朝夕相處的。綜合來看，林小姐的擇偶要求是：1. 成熟穩重；2. 經濟條件好；3. 長相一般。現在大家看到女嘉賓的時候，
可能沒有什麼感覺，覺得哎這個女生還是可以的。不，我受到很大傷害，因為我是先看了女嘉賓的照片的，各位觀眾，女嘉賓的照片跟她本人實際上是有不小差距的。原本我覺得女嘉賓你要是不把自己 P 成那個錐子臉哈，其實你看上去也是非常自然的一個那種像北方的漂亮女孩那種樣子的女孩子，但是我沒有想到你把自己下手下那麼狠。你要知道這個照片哈跟真人差距太大之後，會引起很多不愉快的誤會。林小姐的要求，李先生都完全符合，两人的匹配指數高達80%。如此匹配的两人會擦出怎樣的火花呢？我们的女嘉賓覺得天氣太熱了，然後就在商場裡邊等着你的。這位就是今天的女嘉賓，先說一下吧，覺得背影看起來怎麼樣？我覺得可以，很符合我的要求。而且這一頭烏黑的長髮啊，跟那個范冰冰的長髮的感覺，看起來很漂亮。當我遠處看到她背影的時候，感覺變得還是很用心。終於挑了那麼多，終於挑到我喜歡的類型了，剛剛就心跳有點加速。那這樣我們再往前走2步，然後來看她的一個正面，好不好？好的。好，我們的女嘉賓她姓林，你就喊她林小姐就可以。你好，林小姐。好，你好。哎，為什麼你戴個口罩呢？對，我也想說，今天是生病了還是臉有一點過敏？臉過敏啊？嚴重嗎？有一點，有一點嚴重哈。女嘉賓能不能把口罩摘下來看一下？方便嗎？這個，我先看一下好不好？我看嚴不嚴重？還好，估計是用了藥吧？你看已經取吧，你相信我，相信我。女嘉賓取下口罩的瞬間，男嘉賓的表情有些奇怪，難道他對女嘉賓的長相不太滿意嗎？當他摘下口罩的時候，我感覺很失望，和照片差距太大了嘛，根本就不是一個人。見到男嘉賓的時候，我感覺他人看起來還蠻穩重的，然後通過節目組的介紹來了解到他的經濟條件各方面還是蠻符合我的標準的。女嘉賓已經把口罩已經摘下來了，然後其實你看也沒有什麼，對不對？沒什麼，沒什麼。對，我們今天的女嘉賓哈，我們的林小姐，今天的男嘉賓李先生，二位正式認識之後呢，那接下來今天有沒有什麼想要去做的事情？看他吧，就隨便做個產品先做一下，但是有幾句話想要說一下。李先生支走女嘉賓，想要對特派員說的話究竟是什麼呢？我覺得我不想錄了嘞，我錄不下去了。怎麼了嘛？才開場的嘛？什麼原因？你看一下照片嘛，這是他本人的照片。怎麼了嘛？那個這和本人完全不一樣，完全是兩個人。來，我們鏡頭看一下。Oh no！ 你覺得他本人不好看嗎？我還是比較喜歡化妝的。人家女孩今天是說臉過敏，所以沒化妝，而且我真心覺得哈，沒化妝她都這個樣子，皮膚底子很好，而且五官真的不差。我覺得可能還是要選一個化了妝的比較精緻一點的女人。她不是不化妝，她今天只是皮膚過敏了，所以呢沒法化妝。你主要是覺得她今天沒有化妝？對，是。那如果我讓她現場化一些淡妝，可不可以？可以。那我跟女嘉賓商量一下 ，OK？ 哎，好的。此時的女嘉賓毫不知情，她會願意為男嘉賓化妝嗎？今天我看這個臉好像過敏好的差不多了。要不然咱這樣好不好？我想要面對鏡頭呢，我們把我們最好看的一面拿出來，介不介意？現在我們上點淡妝，可以嗎？可以。男嘉賓這會兒呢，剛好他要去回個電話去了，然後他一會兒進來，我想說男嘉賓打完電話回來呢，給他一個驚喜，好不好？可以。我覺得我臉過敏的話，個人心裡面可能還是不大願意，但是個人性格吧，我還是比較溫順的一個女娃子，然後他喊我化嘛，我就化嘛。
接完電話的男嘉賓回來看見化好妝的林小姐，會不會被驚豔到呢？女嘉賓妝已經化好了，我真的覺得整個人又比剛才精氣神兒更好了一些。啊，看一下，你別亮別太久嘛，是不是？對，看得到嗎？怎麼樣？是比之前要精神多了。當然化了妝之後啊，是要比之前好一點了，但是給我心目中那個要求呢，還是差距很遠。Oh no！ 這樣吧，先去聊一下好不好？好的。別人等挺久的。男嘉賓對林小姐的印象有所改觀，在接下來的聊天環節當中，兩人能否更進一步呢？剛剛你化妝是不是感覺對我長相不咋滿意嗎？不是，還好。我就是比較喜歡那種化妝精緻一點的。平時都還是化了的，就這2天有點過敏了，弄得好玩。那你平時也是穿那種風格的那些衣服和打扮嗎？差不多吧，我比較喜歡這種的。反正這兒商場點，我們去看一下嘛。好嘛。女嘉賓提出了逛街，男嘉賓一口應下，看來兩人進展很是不錯喲。逛街過程，兩人感情能否升溫？你平時都喜歡那些風格的那個衣服啊？平時都基本上都在這些地方找的。這個好看不？還好吧。我覺得可以。搞一下。可以。你覺得这個好看不？我還是覺得不是很好看。Oh no！ 這個好看不？我覺得還是不好看，要不我幫你推薦一件嘛？你那個顏色還可以。要不你試一下那一件嘛？還可以，比你自己挑的那些漂亮些。換了衣服過後確實好得了，但是我覺得他的審美也有問題。你看他換那些衣服嘛，完全難看死了。要不要我們把它買了嘛？個人買吧。兩人總算是買到了稱心如意的衣服，但二人對彼此都有些不滿，這些不滿會在接下來的深入交談之中被抹平嗎？剛接觸了一會兒，你對我印象咋樣？我覺得還好啊。距你心中的那種理想型還差好多。應該是像范冰冰那種比較有氣質、外形成熟點的女人。范冰冰那種這個條件有點高哦。我覺得我配得起啊，29歲，我現在擁有自己的車子房子，那些都是憑我自己能力掙來的。你現在一月工資是好多嘛？1個月4000。對了，我現在的工資都是1萬多，是你的好幾倍。我找個那個范冰冰那種樣子的女兒是完全有可能啦。小朋友去看長相啊，我長相也不是很差啊。我覺得跟之前那個節目組拿照片給我看，完全差距很大呀，好像是2個人是。女生多多少少肯定像照片那些有美顏很正常啊。你那個確實那個照片和差距也太大了吧？我這2天臉過敏了嘛，而且你說化妝我也化了的嘛。臉過敏一般醫生都不建議化妝，你說本不是人說喊化一下啦，我化了個淡妝啊。像你不喜歡衣服風格啦，我也去看了呀，我覺得我性格是很好呀。我覺得結婚應該是個日子了，為啥子非要長那麼漂亮啊？可能還是沒有達到我心目中要求。我個人覺得我在重慶還是可以的，像我這種，我覺得我性格也比較好，而且比較冷淡。你這種條件的話，我覺得在重慶也很一般，年輕有錢有房的也很多呀。但是我覺得你個人為人處事啊，還有說話方式，我覺得還是有點問題。我覺得我還可以啊，我看好多那些有車有房也不是自己掙來的啊，我都是自己一手掙來的。而且我還年輕，我還可以繼續掙下去啊，以後還工資那些也會越來越多呀。我覺得你個人有點好像把自己個人看得有點高呀。我覺得我
可以找一个好一點的啊，我為啥子非要找不見的呀？你說我騙呢？啥子啊？女嘉賓憤然離席，難道今天的相親就此結束了？通過和他聊天的過程中，我覺得女嘉賓對我也有意見，我覺得我們兩個都那個嘛。哎，林雪，怎麼了？他說話好怪哦，我覺得。怎麼了嘛？他一點兒都不尊重人。就是最後那一句是不是？因為我剛才在你們旁邊聽得不是很清楚。嘛？你說他畢竟也做銷售的嘛。我說話肯定女娃子比較謙虛噻，他說那些話一點都不好聽。我覺得哈，李強這種做法呢，肯定是不夠，對啊，不夠體貼，也不夠紳士。要不這樣，我回去我批評他，然後讓他給你道個歉，好不好？因為我是看見這一整天啊，你看又為了他化妝，又為了他，你看也換了身衣服，自己還在現場也買了衣服，我能感覺出來，好像你對他印象還是可以的。剛開始印象還可以，然後他剛這麼子說話，我覺得他作為一個男娃子點都，我理解，你這樣你別生氣好不好？你跟我回去，我就批評他，好嗎？你別生氣。那現在你怎麼想呢？現在我覺得我們兩個性格可能不咋合適，我希望找個成熟點的。你是覺得算了？對，要不然咱還是回去，我們把最後的這個結尾好好的跟他也說一下，好聚好散，大家行嗎？來走。因為男嘉賓不太中聽的話，女嘉賓不願繼續下去，而此刻男嘉賓又是什麼樣的想法呢？我覺得咱跟人相處的時候，真的可以稍微說話委婉一些，或者給我們的女孩子留一些面子。我的人比較直，可能是有點那個，那就抱歉。但是我的話還是沒有改變我的那個想法。我就是想啊，這時間你是不是應該跟我們的林雪道個歉？反正我也覺得不合適，那就我就先走了。唉。算了吧，其實我看到就是李強轉身走的那一刻，我覺得我也無意想要去追他，因為也許可能每個人都有每個人自己的選擇哈。但是我想呢，電視機前的觀眾看了我們的節目播出之後，應該會有很多喜歡你的人的，你相信我好不好？而且在最後環節，我個人認為你已經表現了足夠的大度了。那這個時間給自己打個小廣告，好不好？大家好，我叫林雪，然後這次可能有點失敗，但是如果有喜歡我的男嘉賓，可以和節目組取得聯繫。好，今天節目的最後可能有比較重的4個字送給今天的男女嘉賓，就是各自極品。先說我們的女嘉賓，也許很多女孩子現在已經習慣了用美顏相機，習慣了自己要 P 一 P， 然後再去發朋友圈。表面上看這些行為沒什麼，是的，因為很多人大家平時並不見面，也不認識你哈，我們就看到你在生活當中歲月靜好的樣子是不錯的，可是總有一天我們會見到真人吶。那麼至於我們的男嘉賓呢，我很想跟你說，以你的條件哈，有車有房，月入1萬多，在重慶算可以，但是也沒有特別好到哪裡去。如果這個條件都能找范冰冰的話，那我真的是覺得中國的范冰冰可能有點不太夠用，因為這樣的條件的男生實在太多了。有理想是好的，但是呢，太過追求不切實際的目標，那就是妄想。那今天我們的男女嘉賓啊是沒有牽手成功，有點小小的遺憾。第一對嘉賓，有些遺憾。那麼第二位嘉賓是否能夠有一個圓滿的結局呢？這時間我們一起來看一下。他成功牽手心儀女生，又為何再來煩人有喜？兩人深情對唱之後，男嘉賓為何說出了這樣的話？哎，好難將就啊。男嘉賓做了什麼，讓原本不滿意自己的女嘉賓態度反轉？你確定你不選擇我呀？兩人能否牽手成功？煩人有喜即將為您呈現。大家好，我叫陳棟樑，很高興再次來到煩人有喜。本期交友男嘉賓陳棟樑，26歲，金融行業，工資9000左右，婚姻狀況未婚。
大家是否对這位陳先生眼熟？陳先生曾參加過凡人遊戲，並且是為一個女孩而來，這都是為了今兒領可而來，而且最後牽手成功了。那他為何又再次來到凡人遊戲呢？雖然上一次上節目的時候跟那個林可，最後是牽手成功，但是對接下來的了解中啊，反正感覺可能我沒緣分的我們。好，然後今天又再次來到了凡人遊戲。再次參加節目的陳先生擇偶要求有發生變化嗎？我的擇偶要求也沒啥子變化的，還是喜歡那種小哥的，不要太懶的，可能主要是看眼緣吧。綜合來看，陳先生的擇偶要求是：一、外形甜美可愛；二、不要太懶。根據陳先生的要求，我們為他物色到了一位外形甜美的幼師小琴。小琴的要求，陳先生又能否達到呢？大家好，我叫小琴，我今年23歲，身高164，目前從事的工作是幼師，然後月薪是4000。本期交友女嘉賓小琴，23歲，身高1.64米，幼師，月薪4000左右，婚姻狀況未婚。小琴沒有任何的感情經歷，她的擇偶要求會有什麼特別要求嗎？所以說我想找一個成熟穩重的，然後比較專一的，最好經濟條件好一點。綜合來看，小琴的擇偶要求是：一、成熟穩重；二、專一；三、經濟條件好。我們的男嘉賓呢，曾經來過我們的節目，而且帶走了我們節目當中非常有影響力的巴黎水小姐。不過兩個人之後的相處並不是那麼愉快，所以男嘉賓又再次來到我們節目當中，希望能夠找到一個真心喜歡的、互相能夠相互欣賞的一個女嘉賓。那麼今天的女嘉賓呢，也是編導為她找來的。我覺得其實跟巴黎水小姐真的是不相上下，因為屬於那種氣質型的女孩子，而且我覺得她笑起來的時候，笑容真的是非常燦爛。這樣的一對年輕人，今天會有怎樣的結果呢？我們看一下。兩人條件都基本符合，匹配指數高達80%。有為青年和甜美幼師會擦出怎樣的火花呢？今天是第2次來到凡人遊戲了哈，而且在上一期呢，你是為了林可而來的，最後呢也是牽手成功了。那現在是個什麼情況？感情這個東西，只要是正常的人都能感覺出來對方是什麼那個心態，然後我覺得如果再這樣下去的話也沒意思，然後我就果斷放棄了。很好，是一個有明確目標的人哈。你給我的印象就是唱歌非常的好聽哈，哎，沒準兒還可以合唱一曲。這個可以有，這可以有，這個可以有。好，順着我手指的這個方向來看後面，感覺如何？背影，仙女兒。仙女哈，既然對她的印象這麼好，那你待會兒了就走過去，然後呢主動跟她打招呼。OK。見面後的男女嘉賓對彼此印象會如何呢？男嘉賓現在你身後了哈，你來猜測，你覺得男嘉賓是長什麼樣的？應該是長相偏成熟的那一種吧。你就自己主動的跟女嘉賓打招呼，好不好？你好，你好，我叫陳東亮，喊我喊小琴就行了。那評價一下吧，看了背影形容的是仙女，那看了正面之後，會用什麼詞來形容呢？真仙女。對女嘉賓的第一印象啊，就是剛才看背影的時候，覺得確實身材呀、氣質啊都很不錯。然後剛才轉身見到第一眼，證實了一點，他不是背影殺手，整個感覺還可以。看到男嘉賓，感覺他還挺愛笑的，然後應該是那種性格比較活潑開朗的人，應該會比較聊得來吧。男女嘉賓對彼此印象還不錯，接下來的約會之旅會如何展開呢？先走會兒嘛，隨便走會兒噻。在那個 KTV 還挺嗨的，你是不是經常帶女生來唱歌之類的？今天是今年的第一回，不，第二回，很少有時間出來唱歌。哦，我看你很嗨感，是不是夜店小王子類型的？節目效果，節目效果。哎，我之前看過你，好像上過一次節目的，是不是？啊，对不对啊？前3個月啊。那為啥子？聽說好像也牽手成功了，後面是不是？哦，是。我都有點忘記那個節目內容。你看到的嗎？對呀，我看過的，有一點印象。你經常看那個節目啊？
有時候會跟我婆婆一起看。然後那兩個後面都牽手成功了，還後面沒有在一起。小青問起男嘉賓之前上節目的情況，男嘉賓你可要小心回答呀。節目完了過後也沒啷個聯繫好多，因為但是你都牽手成功了，我覺得那個本來牽手成功，那女嘉賓說的是先從朋友做起，慢慢了解。那你就沒有多做出一些努力呀？我努力肯定是很努力啊，但是別個不接受的嘛，所以他就白努力了嘛。那個有點太不執着了吧？哎，你有過幾次戀愛經歷啊？2次，都是在學校。你啊？我暫時還沒得。你之前那2段戀愛都是哪個提的分手啊？第一段是他，然後第2段是我。是啷個在一起的？在學校的時候噻，然後他追我。那只是他追你，然後你才跟他在一起的。你覺得他比較主動？還是比較喜歡，也不說很喜歡嘛，反正至少有點感覺，然後在一起。那後面啷個又分手了呀？自己的某些方面，然後對方的某些方面達到了一點衝突、一點矛盾了，然後就我感覺你說那個話有點不負責任。但是你是因為感動了，然後也不算是感動吧。反正也有點兒，但是還是肯定是有點感覺，有點喜歡才能那個噻。如果是點兒都不喜歡的，那你是感動大於喜歡嗎？還是喜歡大於感動啊？一半一半吧。好嘛。男嘉賓的回答，女嘉賓似乎不太滿意。難道甜蜜的約會要就此終止嗎？現在是個什麼情況？為什麼突然間就是特別尷尬的樣子，也沒說話？就是他問到我感情經歷，然後我回答了他說我太隨意啊。我在想你是不是對待感情會不會有那麼一點不負責任？因為感情應該這個事情讓對現在就是兩個團員陷入了沉默，是不是？這樣好不好？我們先分開進行一個採訪，好不好？採訪之後，女嘉賓的想法會發生改變嗎？他那種很隨意的語氣說出來，讓我覺得是不是這個人對待感情有一點不負責任？他都已經分開1-2年了，他在和你提起這段感情還是很在意的話，那說明他沒有放下呀。如果這種情況，我想你可能更不能接受吧。還有就是他不是上過一次節目，已經牽手成功1次了嗎？對，但是他也沒有做出更多的努力和女嘉賓在一起。我就覺得，要是跟他在這裡牽手成功了，那麼下去要是我不夠主動，他是不是也直接就放棄了呢？我會將男嘉賓這給你做的事解釋，好不好？讓你更加的安心一些，好嗎？好。他是覺得你給他回答的語氣太過於隨意。我不隨意點，我未必表現說我對上一段很在意嘛。那他可能就說你還沒走出來，然後你又跑起來相親。哎，好難將就啊。對於之前你上節目之後，然後非常短暫的就分開了，而又很快的又再一次的來相親。你曉得一件事情，你看不得結果，看不到方向的為啥子還有一些轉，也不是他的。你應該去向他解釋清楚。我給他解釋了吧，應該不要上。那你打算怎麼辦呢？你又不願意向女嘉賓進行解釋，結束了唄。結束了啊。你不是跟我說对女嘉賓演員還可以嗎？演員可以，剛才說到的是他聊問了幾句話，我發現手方式都不一樣。他沒接觸過，他沒去經歷過他的那個評價，我都覺得那種可能跟我思維或者三觀不能夠符合，我就覺得可能不太合適。你確定要這麼容易就放棄今天的相親嗎？其實不容易，我經過很久也是思考。因為覺得兩人想法有些差異，原本對女嘉賓印象不錯的男嘉賓想就此結束相親，在編導的勸說下答應跟女嘉賓說出自己的答案，沒想到戲劇性的一幕發生了。才那些了解啊，然後我們思維方式可能不一樣哈，我覺得可能我們還是必須要做朋友。你確定你不選擇我呀？你確定你不選擇我呀？你確定你不選擇我呀 ？What？ 原本不滿的女嘉賓竟然主動告白，她究竟怎麼想的呢？女嘉賓的最後時候，你回應了一句話是：“你真的不選我呀？”这是個什麼
我覺得他人應該是挺不錯的，然後我挺想在私下再接觸接觸。細心的觀眾可能注意到女嘉賓的態度發生了轉變。其實在我們轉場的時候，兩人有一次私下的聊天，我們不知道他們到底說了些什麼，但女嘉賓的態度確實轉變了。我把這個爭取機會交到你的手上，你親自來問我們男嘉賓是否願意給你這次機會，好不好？好的。反正通過後面的聊天嘛，我覺得其實還算是挺聊得來的吧。然後我就想說，私下要不要再接觸接觸？很多事情了，我们也不能一概而論，一言而论一棒子都把別個打死哈。所以說，還可以考慮哈，給彼此一個機會嘛。因為人生還那麼長，然後你不能一下了解完，所以說多點時間去了解一下，萬一緣分都在那兒呢。那這樣。給你5分鐘的思考時間，好不好？5分鐘之後，我們的女嘉賓呢會在今天早上你們2個人見面的地方等你。如果你出現，就意味着今天的相親成功了；那如果你沒有出現，意味着相親失敗。OK 嗎？ OK。兜兜轉轉了一天，小琴決定為自己的幸福做一次爭取。5分鐘之後，男嘉賓會出現在她的身後嗎？想遇見一個真心的人，想聽見一句愛能當真，想忘了最親的也最殘忍難愈合的裂痕，想遇見一個浪漫的人，想看見我等的人。哎呀，看2個人的手是已經短短的時間就儼然像一對熱戀的小情侶一樣了。這時間讓我們把口號喊出來 ，OK 嗎？來，3、2、1，愛情靠爭取，為愛不放棄。很好，來恭喜這一對有緣人。然後呢，通過我們繁榮喜的節目呢，尋找到彼此。節目的最後，2位還是牽手成功了，在一個非常危險的情況下哈，感覺今天是肯定拉爆的那種狀態。但是還是在一起了，挺好的。在這裡呢，我想提到一個點，叫做不解釋。因為今天男嘉賓就是很酷的說，我不想解釋啊，他要是想悟，他覺得是怎樣就怎樣好了。這種態度其實會讓女生覺得非常的心寒。雖然我覺得女嘉賓的點也很奇怪哈，她會覺得男嘉賓對一段感情的描述顯得很隨意啊，真的是小女生，典型的小女生的看法，很在意這些細節。但是男嘉賓的不解釋的態度，我覺得才是值得去深究的。因為不解釋代表什麼哈？我們在生活當中有些情況無法解釋，比如說我們的家境、我們的身高、我們的外形，那個東西我真的覺得別人要是對你有任何質疑，我都沒有必要跟你解釋，這些東西不是我能選擇的。而對於一些我不在乎的人，有些情況我根本都不屑跟你解釋，你要誤會就誤會好了，我根本無所謂。就像有的人跑到微博上來罵我說你好胖啊什麼的，懶得跟你解釋我很瘦好吧？如果你真心喜歡我的話，你喜歡我的點評，你會在意我是一個胖子還是瘦子嗎？但是男嘉賓的這個不解釋，我其實覺得在很大程度上說明在那個時候他對女嘉賓的感情是很一般的。如果說你真心喜歡一個人，你跟他在一起的時候，你真的是生怕他對你有一點點的誤會，你很希望在他面前呈現一個相對完美的狀態，甚至有時候是不惜撒謊。所以男嘉賓的這個不解釋，我覺得非常令人玩味，也希望你們在以後的相處當中呢，這樣的情緒少一點，更多的去珍惜對方，尤其是男生對女生。為何一見面男嘉賓就抱着一箱酒進來？我不喝了。打杯點吧，不喝了。相親現場，男嘉賓越唱越嗨，而女嘉賓卻突然起身離開。男嘉賓還是有點神。男嘉賓又該如何挽回？他是媽媽眼中的乖兒子，我兒子還是多聽話的，脾氣還是多好的，多優秀的，又不亂花錢，也不行，也不逛夜店兒。一坐下來，女嘉賓就尖銳提問男嘉賓該如何作答。就是男嘉賓、女嘉賓，他是不是出名？你覺得你父母看你在不在意？
男嘉賓到底做了什麼，竟讓女嘉賓產生這樣的擔憂？所以說我也不敢確定他以後在外面呢，或者是找什麼小姐之類的時候，有什麼好在意的呢？即使是比如說今天你不是我的，明天也許你是別人的，那很正常啊。女嘉賓最後有沒有消除疑慮，和男嘉賓牽手成功？凡人有喜即將為您呈現。其實今天重慶的太陽是非常刺人的眼，哎，我們的男女嘉賓呢，同時也要亮瞎你的眼睛，俊男美女啊！我現在說說我們的男嘉賓，我們的男嘉賓呢，他是從事廣告行業的一位青年才俊，而且非常有愛心。大家好，我叫李玉杰，今年24歲，身高175，現在從事的行業是廣告行業那塊兒，工資收入的話是在5000到7000塊錢左右。本期交友男嘉賓李於杰，24歲，身高1.75米，職業廣告行業，月收入5000至7000元，婚姻狀況未婚。我那邊這個要求的話是想找一個身高160以上，就是性格稍微外向一點兒，開朗一點，活潑一點的，然後長相甜美一點的。男嘉賓的擇偶要求：1. 身高1.60米以上；2. 性格外向開朗一點；3. 長相甜美。各位觀眾晚上好，歡迎收看今晚的凡人有喜，我是情感觀察員肥桃。我們的男嘉賓呢，長得真的是非常的洋氣哈，看一下他的打扮，還有他的髮型，真的就像是從表參道上走來的帥哥，非常的日式。哎，那我想問問，今天來相親有做足功課沒有？做足準備沒有？當然有啊，現在就是會給他一個驚喜的哦，驚喜，什麼樣的驚喜？地點都準備好了哦，是嗎？可以給我透露一下是選在哪兒嗎？這個暫時不了，暫時不能。這個伏筆埋得很好啊，讓我們電視前觀眾朋友也跟我們一起期待一會兒你到底是想帶我們去什麼地方跟我們女嘉賓約會。那今天我們要來相親的女嘉賓，我覺得基本的要求還是很符合的。那今天能不能對上眼兒，有沒有這個眼緣呢？就要看接下來我們男嘉賓的表現啦。原來男嘉賓安排的見面地點是在 KTV 呀，看來我們的男嘉賓是想和今天的女嘉賓對酒當歌，把酒言歡呀。那他到底是誰呢？我們一起去認識一下吧。大家好，我叫吳嬌，今年25歲。身高160，現在從事是一名髮型設計師，月收入4000。本期交友女嘉賓吳嬌，25歲，身高1.60米，職業髮型設計師，月收入4000元，婚姻狀況未婚。我的擇偶要求都是身高170以上，然後性格開朗、幽默大方、有上進心。女嘉賓的擇偶要求：1. 身高1.70米以上；2. 性格開朗大方，有幽默感，有上進心。生活裡面這種開朗的嘛，非常幽默。反正看心情，有時候就是要看起来鬱悶的感覺。我是2重性格，平时应该经常出来耍。出來的少，上班忙得很，可能跟朋友一路的話，可能1個星期出來到2-3次、3-4次那樣子。還是算蠻頻繁的。那你們一般的話，1個星期出來幾次？1星期一般出來1次噻。出來1次買菜啊？那除了平常有啥子娛樂那邊？娛樂啊，平時就逛街啊。那還不算出來噻？就是1個星期出來1次。但經常喝酒是平時在家面都要隨時隨地來2杯嗎？還是？不是，主要是我們那種喝酒的話，重慶加上天氣比較熱，所以說重慶人啊對啤酒那個東西啊會有一定的愛好。所以說那邊的話，就是說平時啊偶爾喝哈，也不是說，就是說我從來沒喝醉過，就是說，我跟你说，就从來不得喝醉，也不是說喝醉，就是說适可而止掌握到酒的度的。所以說，就是有时候天氣熱了，喝点冰啤酒啊。降下溫啊那種情況。那你現在月收入好多啊？主要是我們現在從廣告行業裡面，我們要負責設計和銷售那塊兒，所以銷售費還少一點。如果不加銷售的工資的話，就是說提成的工資的話，基本上都是4000多塊錢左右。按在重慶，按價沒得。現在主要是我媽和我們爸爸住在一起。因為我前面讀了書出來過後都沒有交過女朋友，所以說對房子這塊也不是很急，所以說也一直沒有向那方面想。我看應該是如果快的話，應該明年可能不要買房子。
现在天色渐晚，又到了我們該做最後選擇的時間了。我先說一下我們選擇的規則啊，就是男女嘉賓一會兒背對背的站着，如果覺得合適的話，就轉個身來牽上對方的手。如果說覺得還需要再考慮一下的話，那就自己離開就好了，好嗎？都聽清楚了。那最後呢，我想問問二位還沒有什麼要說的？來，我們女嘉賓先說一下。我覺得男嘉賓還是比較幽默開朗的，性格還是多好的。哦，好，現在好像感覺還不錯啊。那我們男嘉賓來說一下。明明，我想單獨跟女嘉賓說話。單獨跟女嘉賓再說一些。那好吧，我就給你一點3吋時間，來，你對女嘉賓再說點什麼？剛才那邊編導跟我說，你對就是收入這塊是比較在意的，是的。我是的，因為那塊的話，剛才也沒給你說清楚，因為就是工資這塊呢，就是一個收入啊，底薪是4000塊錢，但是的話，廣告行業的話，它是要從事設計和銷售，然後還有提成那塊，基本上收入都是在5000到7000塊錢左右的。剛剛跟你說的4000塊錢只是一個底薪，而且我也覺得不會太在意，所以說就直接脫口而出了。我本人也是個性格除了開朗活潑以外，內心呢也是比較成熟的、穩重的，也希望你能考慮一下，好吧？好，來，請二位點頭示意，我都做好準備了嗎？好的，請現在背對背，然後進行最後的思考。在我數3、2、1之後呢，請做出你們的選擇。來，3、2、1，請選擇。沒那麼簡單就能找到聊得來的伴，尤其是在看過了那麼多的背叛，總是不安，只好強。剛剛在和男嘉賓聊天裡面呢，也了解到他的收入啊和住房情況那一塊啊，也不是很理想。因為平時我可能個人的收入的話，我覺得男方肯定要高於我的收入，我才會比較有安全感一點。所以說，然後住房那一塊，因為我本身自己在重慶也是有住房的，然後男嘉賓那些都沒得，然後啊再加上給我的感覺還不是很成熟，然後比較小，所以說啊，那多考慮還是覺得不是很適合。